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又来这个钓鱼啊。今天我们还是选择到这个藕塘来。今天太阳不错，蛮好。胡师傅能上鱼吗？胡师傅能不能上鱼啊？看看这个，上2条了。今天降低15回了。哎，你看它上一条大的，翻新了。哎，上鱼了，还行，有收获就行。别掉了，拿好。小归小，五脏俱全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在那最顶头呢，我还懒得去拿。哎，自己钓鱼自己不拿，还叫人家给你拿，哎，拿毛。那你为什么我跟你拿呢？你啥时候给我拿了？不是我拿过来的吗？让你拿个抄网都不拿。心态很关键，知道吗？看这条鱼，哎呀，还可以，离近了看还可以。再来一条啊！有意思，这是呢。啊，炒鱼啊！哎呀，大完工啊！看啥鱼啊？炒鱼啊！还太小了嘛！快！哎，我去拿抄网啊！稍等啊，稳住啊！胡师傅也钓了一条草鱼，但是这条草鱼好像不怎么大，估计还得放。这条鱼太小了，吃不起来。我过去拿抄网，抄网来也！来，别急着。鱼呢？啊？我下。你这人等着下，再下。啊，等一下。哎呀，这太小了，我的个乖！这估计就1两斤。我太难了。炒鱼，老的一级了。哇，勾住了！快！下掉了？没有，它勾住抄网了。你这勾的啥玩意？快，拿出来啊！你下掉它，你杆子摔了嘞！你要拿着干什么？不开了，没啥。就像你拉屎那个拉稀了。啥玩意？勾住了？勾住了。哎呀，这钩子也太老了，怪你钩子上整绳啊，难怪它跑不了。看，这条草鱼可以吧？我师傅就是来吃。哎呀，可惜太小了，不能吃，把它放在它。啊，放远一点，就摔这里。走吧。好嘞。我们就是一贯的宗旨，就是钓大放小，这个不能吃的绝对不能拿，因为这样的话，你这个它鱼也长不大，拿回家咱也没什么吃的。哎，这条不错，哎，别动了，快！就那个麻宝，快，这条鲫鱼来试啊！完了。哎，刚才升浮了，你怎么不上？等一下！哎呀，这是。小哥钓鱼不来事。我在拍视频，专心拍视频。这条小麻将台啊，摔。
收哟，这条可以，这条有个3两啊。有3两吧？赶紧放进去噻。放，你自己去放。人家自己钓了鱼不放，还想让我给你放，你这人真是搞笑。快点放进去。看这条怎么？等你来。快放进去。看，还钓了一条昂翅鱼呢。哇！哎呀，今天天气要黑了，好像目前今天钓了多少鱼啊，胡师傅？3、5斤鱼啊，这好像没有个别特别大的。胡师傅钓了1条草鱼，我钓了2条草鱼，都是不能吃的，1、2斤的比较小。蛮可惜的，要是钓到那个4、5斤的，就能拿回家烧酸菜鱼啊。等一会儿我们也差不多了，现在天气看不见了，哎，等会儿要收了。等一会儿等那个回去的时候看一下鱼货，看一下今天钓了多少鱼，看看我们今天钓了多少鱼。哎呀，不少，鱼是不少，就没有个别特别大的，最大的就4、5两，还可以，一起钓了有4斤鱼吧，还可以。现在钓到已经有5点多了，6点了快，哇！现在实在是太冷了，不能钓了，再钓一会儿感冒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